千般苦，万样难。年轻人，笑话咱，说我糊涂又装寒，真难受。颜色变，眼前生死两个尖，头发少，顶门寒，凉风嗖的脑袋酸，怕夜场，怕风钻，时常受风病来缠，脚又麻，腿又酸，行动坐卧真艰难，年老苦说不完。人人君子仔细餐，听说关注这个好的人都幸运了。每日分享情感美文，读别人的故事，品自己的人生，感悟生活的哲理，享受智慧的快乐。疫情泪流下，是因为瓦解了脆弱，一顿话入心，是因为触碰了心灵。欢迎大家留言评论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